20多岁了也不上班，一天就吃一顿饭，我上的什么班？拍拍视频，一天挣几十块钱得了。OK， 积极向上，出去吃东西了。还是要讲卫生的，来刷个牙。正好是饭点，看了一圈也不知道吃什么，选择困难症又出现了。这家没来过，就吃这家吧。发现这儿没什么东西呀，我看这个还行。来尝尝他们这个，我也不知道这是啥玩意儿。好像是没有人喜欢听我说那一句啊，那句恶心的话，我也不说了，吃吧。吃了2个了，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、8个、9个、10个。合着1块钱一个。没吃饱呀，这家没什么吃的，去另外一家吃吧，再找一找。进去尝一尝板面。加面提前说加量不加价，应该是可以续面。再来一瓶矿泉水，要注重健康饮食，不喝碳酸饮料。这有1块的矿泉水。哇，这么一大份，9块钱。筷子上不得劲，再换一个，不得劲换一个。算了，那个不行，我那不是碗再换的好。一次性筷子都这样，都是一样。我这筷子买的够好的了，也都比他们大一块。我比较喜欢吃那种硬的。那拿个袋儿，拿家吃去啊！这个筷子实在是不得劲儿啊。路过超市，再来一包乐事。今天吃原味的吧，再搞一包这个。家里吃，用咱这个2000块钱买的筷子，还别不信，真的，它就是2000块钱。你的筷子，这个筷子2000多块钱，还别不信，就是2000多，用它吃就是得劲儿。人间大事，吃喝俩字儿。今天又消费了20多元吧，已然是极限，无所谓了。把这期视频发出去，再混个明天的饭钱。该说不说的，兄弟们，这一顿还行吧。我给出还行的评价，是因为有点折腾了，没有一次性把饭吃完，在家来吃了，吃饱喝足，美滋滋。今天又是正能量的一天。来口快乐的小乐事不？来，兄弟们先哭上一哭，吃上一吃。